各位同学好，在这个小单元我们要利用一个基本的范例让同学了解如何撰写测试档案，那么我们就赶紧来看看今天的课程。在介绍这个范例之前，我们先介绍一个名称，叫做系统任务，就是 System Task。 什么是系统任务呢？也就是在 Verilog 里头内建的一个现成任务啊，其实我会把它称为比较像是副程式，也就是可以直接拿来使用的一个函式。那它主要的功能大部分是支援测试档案的一个模拟啊，譬如说啦，可以将结果显示在荧幕上，好，或是呢可以暂停的模拟啦，或是结束模拟这些部分。那不过因为系统任务有很多，我们将在后面介绍这个范例的时候再好让同学来看到有哪些系统任务。好，不过在这里特别提醒一下啦，在 Verilog 里头定义的系统任务都是以前字号为起始的关键字。好，所以只要未来同学看到有前字号的这个关键字啊，在起始的位置的话，它就是一个系统任务啊。好，那我们直接来讲范例啊。那为了要讲一个测试的范例，我们就要先有一个待测的电路。好，那在这个地方呢，我们利用前面才讲过的这个啊进位储存加法器，好，让同学来以这个电路作为一个测试电路。好，这个是前面看到的，所以我们很快的就带过去啊。那一样把它描述的完整。好，那电路内容呢就让同学自己参考了。接下来呢，我们先透过一个整体的概念让同学来了解测试档案到底包含了哪些部分啊。好，那可以先看到就是一开始会有编译指令。好，所以有 define timescale 来描述。然后呢就是电路主体的部分。那这里是针对测试档案来撰写。不过一样要透过module 来起始宣告一个测试档案的模组。不过因为这是测试档案，所以就不包含了输入跟输出的信号。那一般来说我会利用前面这个电路的名称，然后后面再挂上一个 test 的方式呢来标记这个测试档案。那可能测试档案有好多个，所以我会习惯呢会标示到数字啊，代表它是第几个测试档案。好，然后再来就是那个定义这个宣告连接信号模组的这个部分。然后呢就会引用待测的模组进来。好，然后再来就是呢输入信号的一个设定啊，以及输出结果的一个显示。那么我们会利用呢 initial 这个程序指定的方式来描述这些部分，通常会透过延迟信号来做描述，也会利用一些系统任务来呈现输出的结果，最后用 end module 作为结束。好，那我们就赶紧来看一下针对这个电路可以怎么去撰写它的测试档案。在一开始呢，我们要对延迟时间去做一个定义，所以透过 timescale 的方式来描述它。好，那我们的单位时间以 ENS 也就是以奈秒的时间来定义。好，再来我们可以看到的就是我们要撰写这个测试档案呢，我们要先把待测的电路先拿过来做参考，因为有些信号能够比较好连接。所以我们先根据待测模组的名称呢，在后面挂上一个测试 test 来标记这个测试档案的模组名称啊。然后呢我们要定义就是跟这个待测模组的这个输入跟输出的连接信号。好，在输入的部分呢，我们会透过 reg 这个资料形态来定义啊，因为我们待会要透过这个 initial 这样子的一个程序指定来描述它的波形。好，所以必须用一个暂存器的变数来定义它。那输出信号呢，好，就要透过
接线这种 wire 的资料形态来做连接，因为引用模组的输出必须都是透过接线的形式才能够直接接出来。好，那所以这个区域呢，我就把它称为叫做连接待测模组的信号的宣告的部分。好了，那接下来我们就要引用待测模组进来，那也是参考原始的模组啊来进行引用的部分。好，那使用百念的方式，好，记得要有一个别名啊，然后把相对应的输入输出把它连接好，就可以完成了。再来，我们要进行就是输入信号的设定了。我们透过一个时序图啊，来让同学了解怎么样去撰写啊。好，今天先把 A、B、C 这三个输入信号放进来。好，那在这里呢，我们要来描述这个波形档的时候呢，就是透过 initial 这个关键字来描述它的一个行为。好，那大家还记得 initial 的这个好描述是什么意思吗？就是从头到尾只执行一次而已。好，所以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哈，从时间零开始啊。好，那我们假设从时间零开始，它的 ABC 的值啊，希望是这样子来设定。那我们可以怎么来描述它呢？好，所以我们可以先写一个井字号零。好，其实这里可以不用刻意写井字号零啦，只是呢，让同学可以了解它就是在延迟时间为零，也就是一开始的时候，好的时间点的时候要去设定它的值哈。所以我们就可以用这样子的方式来设定 ABC 的输入信号。好，那到 10NS 的时候呢，我们呢就可以好产生一笔新的资料。好，所以我们可以再去定义它们的结果。好，那以此类推啊，再延迟个10个奈秒的时间呢，又会再有一个新的好输入值。再延迟10个奈秒的话呢，又会有一笔新的值进来。然后呢，在经过了10个奈秒的时候呢，我们就会先暂时的停止模拟啊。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来看一下它输出的结果是长成什么样子啊，是不是正确的。然后呢，在经过10个奈秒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来结束模拟。好了，定义完输入的部分，我们要来看到就是输出结果的显示啊。我们可以用另外一个 initial 的叙述句来描述输出结果。这里呢，我们借用一个系统任务 monitor 的一个部分来进行结果的展示。也就是呢，我会去监控好讯号，并且将它的结果显示到荧幕上。同学会发现，其实这个描述句是不是有点像是在 C 语言里头的 printf？所以呢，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它是透过一个列印的字串。那这个字串呢，好，我们可以将想要显示的文字显示出来。然后呢，这里有一个百分比低啊，就是可以将变数透过十进制的方式把它呈现出来，它可以对应到后面的这个变数。好，所以我们可以将输入的信号透过这个方式把它呈现在荧幕上，并且把输出的结果也可以呈现出来。那这个 monitor 的这个好系统任务呢，它就是在我们后面所监视的这些变数啊，只要有任何的变化，就会把它的结果呈现到荧幕上。所以根据它的变化，就会不断的显示出结果了。最后还是要用 end module 作为结束，就可以完成这个测试档的撰写咯。好，那我们接下来呢，好，因为在我们刚才的测试档，我们有使用到 initial 这样子的一个关键字。好，那我们让同学来跟好过去我们使用的 always 来做一个比较。好， initial 呢，它在它的描述句里头，就是在里头从 begin 到 end 的叙述句只执行一次啊。好，那一般来说呢，透过 initial 呢是使用在
测试档案以及电路模拟的时候来使用。也就是呢，我们不会去考虑到合成的结果，不需要去考虑。那也就是说，这样子的电路是一个假的，因为它没有办法对应到实体的电路当中。那 always 呢，它就是在它里头的 begin 到 end 的叙述句会重复的执行，所以通常会搭配事件表示式来进行。所以 always 有的时候呢是可以用在测试档案，但是大部分的描述句都是用来做电路的实现，也就是我们必须要考虑到它是否可以被合成，也就是最后的结果必须是一个真的电路。好，所以我们都会使用 always 的方式来表示它。再来，我们好让同学来想一想看一个问题哈，在一个模组里头，我是否可以包含多个 initial 或是 always 的一个叙述句呢？好，我想这个同学在我们前面的课程以及刚刚的这个测试档，其实应该不难发现它的结果应该就是可以的。没有错，好，我们前面发现可以用很多个 always 来表示电路的区块，而在测试档案里头也可以包含多个 initial 的叙述句。那么我们接下来再问同学第二个问题，那么这多个 initial 跟 always 的叙述句里头是否可以对相同的暂存器，好，也就是这个变数来做指派呢？好，这个答案呢是一个不同情况而定，那我们接下来要针对两种情况来进行讨论。第一个就是，如果今天这样子的描述句是只应用在电路模拟以及测试档案的话，好，也就是不用考虑到合成结果的情形的话，其实是可以的。但是如果今天我们是要实现电路的话，就不可以。好，或许同学还是不大了解这个情况，我们接下来举两个例子，一个是针对测试档案来进行描述。好，我在这里写了一个例子，在这个例子里头，我们有用一个 initial 来针对好这个 reg 这个暂存器来进行设定值，又写了另外一个 initial 来描述它，可以发现这两个 initial 里头都有 A 这个变数，并且都有对它做设定值。那么它会怎么样来运行呢？根据 initial 的语法来说，它就是会从时间零开始往下执行，所以两边的 initial 都是从时间零来进行的。那它对应出来的结果会是什么情况呢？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好，所以在一开始时间零，好，它会先将 A 的值设定成7，然后接下来会进行的就是延迟了5个奈秒的时间，所以它会呈现4的结果，然后又会在左边这里呈现出3，再来是右边呈现出5。好，以此类推啊，它会按照这个时间顺序把左边跟右边的时间点该变的值都显示出来。好，直到最后好做一个结束。所以从这个例子可以看到，在测试档案当中可以包含多个 initial， 而且里头可以针对相同的变数来定义，它就按照时间轴来改变它的输出结果。再来我们要考虑到的就是电路实现，在这个电路实现里头，我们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也就是呢，好，我会将这个好，就是实现一个简单的这个 AND 闸。好，那我们会发现在这个电路里头，我会用到两个 always 的好描述句。好，那么在这里可以看到，其中一个 out 呢是透过 A and B 的方式来描述，另外一个则是透过 A or C 的方式来描述它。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可能同学在写这样子的一个程式码的时候不会意识到有什么问题，不过当它对应到实体电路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好，针对这个好 A and B 的这个电路呢，我们可以实现出一个 AND 闸。另外呢，好，右边的 always 又可以实现出一个 OR 闸。
不过我们会发现这两个输出结果却撞在一起，对于这样子的一个情形其实是会变成有冲突的状况。假设上面的 out 是0，下面 out 是1，那到底输出会是谁呢？所以实际这个电路是不可能呈现出来的。而且同学会发现，如果这样撰写，在这个编译器上可能会出现这样子的一个错误信息，叫做 multiple drivers， 也就是对于相同一个输出，居然有多个输入去驱动它，在数位电路上面它是没有办法判读的。好，所以对于电路的实现来说，不可以在不同的 always 的描述句里头针对相同的这个变数来做设定，希望同学之后不要犯类似的错误了。各位同学，在这个小单元里头为同学介绍了测试档案的一个撰写范例，先透过简单的一个描述方式让同学来了解，那么希望同学能够了解如何去撰写，那在之后的课程呢还会再介绍其他种撰写的方式。谢谢大家。